中华民俗文化中常有请床弄璋、请地弄瓦的习俗，弄璋之喜、弄瓦之喜也是古代社会主流的祝词，至今还偶见沿用。生男孩为弄璋，生女孩为弄瓦，生男曰大喜，生女曰小喜。民间有些地方至今还保留着这种千年传承的习俗。弄璋、弄瓦最早都出自哪里呢？《诗经·小雅·思干》记载：“乃生男子，在请之床，在衣之长，在弄之璋，其气煌煌，诸福斯皇，世家君王。”这就是弄璋的来源。根据《幼学穷·灵卷二·老寿幼旦类》记载：“生男曰弄璋，生女曰弄瓦。”生了男孩，让其穿上衣裳在床上，那些规章让他玩弄。他要是哭声洪亮，则认为将来有大成就，或能当大官，或能建功立业，光宗耀祖。古代卑尊贵贱等级严格划分，只有身份尊贵的人才能在衣服上佩戴规章，所以家家户户都希望自己家的男孩他长大后也能封王拜相，有所成就。弄璋就是这个寓意的来源。孔颖达正义：规章特者，规章狱中之贵也。诗经大雅卷啊，勇勇昂昂，如规如章，令文令望。毛传云：半规曰章，长夏之事也，章臣之职也。明朝陈汝元《金莲记》第二出：世人王氏，情色生和，耕稼财于蝶癌，心有弄璋之喜，允服众欲之祥。明朝赵壁《木棉庵记》：喜公有弄璋之庆，万事足矣。中国传统文化中，历朝历代都是男权社会，重男轻女的思想占主导，自然也就以生男孩为大喜，其实就是望子成龙的一种愿景。关于生孩为弄瓦，《诗经·小雅·思干》记载：“乃生女子，在请之地，在衣之替，在弄之瓦，无非无疑。为酒食是役，无父母遗离。”瓦是古代纺织使用的陶制沙锭，生下女孩，把她放在地上，用被褥包裹好，拿纺给她玩，期望她将来能够善良顺从，操持家务，做事规规矩矩，任劳任怨，能相夫教子，旺夫旺家，不让父母担忧。随着家庭观念的重视，一些富贵人家不仅重视男孩，女孩同样也看重，望女成凤也是古代社会的一种愿景。元杂剧《薛仁贵荣归故里》记载：“你乃是官宦人家的千金小姐，请自稳便。”渐渐的，富贵人家的女孩子为千金小姐也就渐渐多了起来了。未出阁的女孩称为千金，弄璋、弄瓦等习俗一直延续到民国时期，其实也是中国传统社会崇尚男尊女卑的思想体现。在现代社会已经很少说弄瓦之喜，毕竟生男之家，主人可能听了要是懂得其词含义自然高兴，倒是生女听者颇为尴尬，习惯用喜得千金来祝贺，让人听起来更舒服。